你在送外卖吗？对啊，怎么了？哪有啊？没看见。这里啊。你能不能来接我呀？我想和你一起送。外卖日常。不客气。今天不上课吗？今天是周末呀，我不上课。好吧。你怎么又光腿啊？这光腿神器。哦，我鞋带开了，我系个鞋带啊。我怎么听你有点咳嗽啊？最近有点感冒了。感冒了？好吧，我取餐你送餐好不好？42。拿来吧你！这个阿姨在看我们俩，然后心里肯定想，2个人赚1份钱，死。来一个鱼。太不能送。你在这等我一下啊。干嘛？没事，你等我一下。你好，有那个。走吧，这里还有茶吗？啊。那泡个屁！等一下啊，我把刚才买的东西给你。你刚刚是买这个吗？这个是我常备的特意小橙盒。哎，你干嘛？给你7楼，爬楼去吧。7楼那么高？对啊。你没电梯，我爬上去吗？对啊，爬上去了。你把我累死，你就没女朋友？逗你玩呢，逗你玩呢，有电梯，我跟你一起。干啥？你还不理我了？电梯在这，你往哪去？多爬楼，多锻炼身体，知道吗？平时有锻炼身体啊。你平时干啥？跳舞呀。哦对，哦对。可以，为什么还有一个这个？比个爱心。我们去哪呀？你这脏了。哪有啊？没看见。这里啊。好。走吧。